康熙来了，台湾第一高信乐团出道两年，发行了三张专辑，并且入围两次金曲奖，如今却传出解散风波，销售不佳，没有下一张专辑。其实这五位身高超过180公分以上的大男孩，为了音乐都曾卑躬屈膝，过着暗无天日的生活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？Tommy 和小华变成了香港的古瓦宅，是什么原因让他们放下屠刀？康熙带大家走进古瓦宅的暗巷里。我们以为摇滚乐团跟一般人过的日子不一样，今天要来检查一下这件事情。我们的客人是信乐团，欢迎。你知道他们每个人都有一些悲惨的故事，所以今天我们要举办悲惨故事大赛。是谁最惨？我觉得好像每一个摇滚乐手都惨呢，就是穷啊。然后他五个当中，有的人可能不惨，有的人比较惨。有些人真的很惨，比如说明明长得像老外，却不会讲英文。我先问你，你这辈子有没有为了筹钱卖过自己的东西？然后拿一副耳环去卖，或者拿一双鞋去卖？没有，但是只有纯粹因为嗜好去卖过爱国奖券。因为那时候我不是都在卖，这违法吧？卖国奖券应该不可以给一般人卖。对，然后那时候就有我们家附近就有几个那种小孩子在卖爱国奖券，我就觉得哇，他们可以这样卖东西，然后拿了钱，拿现金，对，然后放进自己的包包里面，我就觉得实在太成熟了。我就说那我帮你们卖，就被我爸他们俩包，只有因为兴趣而已。所以卖成功吗？好像有吧，那时候好像一张50块的样子。可是钱就全部要交给那个小朋友。只是追求那种就是拿钱放进包包里面的感觉。哦，那你去当车长小姐也可以啊。我也很想，可是后来长大之后这个工作就没了啊。好，那你觉得这五个人当中谁为了生活下去卖过他自己珍藏的东西？阿信。真的吗？阿信一直侧面打听到你好像蛮惨的。他惨，可是好像不是，你应该没有卖过你的东西吧？他没东西，没有东西。有谁卖过乐器？我，小花，你卖什么？就卖乐器啊，卖自己，我弹贝斯的，就卖贝斯，有弹 keyboard 卖 keyboard。你有几个？你是原来就有收藏吗？我是乐手嘛，一定会有嘛，就有以前有4-5把吧。嗯 ，keyboard 有一台，我从香港带过来。嗯，就没钱嘛，就一个卖卖卖卖卖。会没钱就是因为都没有工作吗？我还没有工作。对，卖的价钱如何？当然是很烂了。很烂吗？乐器是买价钱很好，买几万块，可能卖可能5000块10000这样子。是几年前的事？哦，十年前，十年前你们两个就来台湾了，住在一起，所以自助餐熬汤来喝的是你们吗？是我。这你听他的名字就很悲惨，他这个有可能获得第一名，还蛮惨。你想想看，观众朋友们听听看，很惨，真的。我跟 Tommy 住在一起嘛，然后就是负责饮食，然后我都要钱只有一点点，然后每天都去买几样东西啊，然后吃就随便吃啊，可是汤我们想看，上两都爱喝汤，就已经穷了还要喝汤，可以捞很多，可以捞很多，那个随便你拿可以拿很多，然后回去煮，就觉得差不多，又加点盐巴，又加水，又加蛋打可以，又可以继续。一直重复那锅汤，所以整个故事的意思就是说，香港人再穷都要煲汤，就是。那个也没什么好煲，听起来不悲惨啊，蛮励志的。基本上没什么好煲。所以你们去买自助餐的时候，就拿一个塑胶袋来装汤。你们有吃过自助餐吗？不，就都是这样子的，都可以拿。所以你能够有乐器卖，表示你曾经有一段时间日子过得不错，对不对？香港。曾经那阵子是怎么了？没有啊，小时候那十来岁的时候，家里你叫啊，跟家里讲，家里就买给你，就还在靠家里的时候，还可以拿得到钱。所以你们俩在香港是组团吗？对不对？对，哇，对，有组过暴力团，组过好几个团，所谓的那种地下乐团，偏 heavy 长头发 heavy metal 紧身裤，就是真的长期处在愤怒的那种乐团吗？哦，真的，对，很愤怒，他写的歌好愤怒。练完团啊，下我们都在那种旺角那种地方练的。练完团就是走路走到尖沙咀海边这样子，然后喝酒啊，上来就干这种事。就一定要摔瓶子啊，踹街上的垃圾桶啊，那种。对对对，发疯了。他在香港受欢迎吗？如果受欢迎就不用来台湾了。那个歌词内容都要骂社会吗？
大部分是这种发泄，就是，用广东话吗？英文、广东话都有。那所以会出现很多那种啾啾啾啾的声音吗？就多少有一点，可不可以？啊，怪不得你现在转行弹 keyboard， 一天到晚在丢丢丢丢丢。你们两个都入过老派的那种帮会，是不是？是鸿门这一类的吗？这对对对，这也要讲，这当然要讲啊！先悲惨大赛。那你们入那个帮派需要做什么？就辩论师啊。就是Tommy出来一下，因为好像还有动作的样子，要教我。没有动作，就是我还记得那个诗怎么背的。来啦，来吧。摆出架势了，我不会啊，我不害羞嘛，我这不会，你先过来，来嘛，怕什么啊？这个我不要，摇滚乐手到底好，所以不要，不是要弄个杯子什么这样弄来弄去的吗？如果一反的话，就是翻桌后面就打架这样子，就跟把杯的意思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那万一西力喝完就干杯，然后再一盖，就对方就翻桌子了。这后面有人看，因为我们都看得懂那个暗号，那个暗号。所以你们就是老大在聊天在喝茶的时候，你们在后面都要一直盯那个茶杯，没错，所以重点就是茶杯。那你的兵器是什么？你的武器？我没，我比较倒霉，这个辈分很小，就是分到就是那种筷子。我们可以在啊，就在后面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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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别抬啊，铁管啊干嘛，然后辈分高就分到刀啊。那怎么那铁管怎么去集合呢？是在路上会被看见你带铁管？他们这一袋东西就是一包包，大家分过来，然后开一种就是像 T4 那种车啊， okay， 就像古惑仔电影一样啊。哦，然后刀就是报纸包，包的好好这种包纸，所以要背很多。一进去就有发一本手册说要背诗吗？对，类似这样子。什么诗是那种帮规是不是？对，帮派的很多啦，我还记得广东话的，然后小外帮我翻译是国语。需要有节奏吗？不用节奏。龙飞凤舞振家声，招牌一出天下响。就是小外解释一下。什么意思？龙飞凤舞振家声，招牌一出天下响。哈哈哈哈哈！要不要学下来？不要，我教他，教他，教他。那我去香港会比较那个有人尊敬。会被打吗？不好意思，龙飞凤舞。你哪位？不认识。所以你在讲这句话的时候是讲给老大听的？没有，就是比如同帮派的人，就是不认识的，用那个诗对做暗号。因为那时候读书就是觉得，就觉得很炫啊，很酷这样的，就是学很多一种。有人没有的东西，所以你的意思就是，比如说走在路上，然后遇到对方一个看起来也像黑道的人，然后两个人就会说“龙飞什么什么”，他就会念一个“龙马”，一个“龙”，对对对，接下去这样子，那很好笑的。他接得下去就是自己人嘛，接不下去就不是自己人的嘛，接不打，就好炫啊，欺负人家的收保护费啊，这样子啊。所以如果他在你们的地盘上面摆面摊子卖面，然后没有交保护费，就可以去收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来做的时候，你要讲什么啊？哎，你去跟他收。比如说我在卖面，嗯。不用卖，就拍拍桌，他都知道了。你要演啊，不能在那边就解释，然后我在卖面。好演啊！没钱啊，准备啊！没钱啊！我无费啊！我今天翻桌翻桌。哦，我今天就翻摊子了吗？哦哇！就是那些手推车那种车载。那他如果抱着你腿哭呢？求你呢，大爷大爷！没试过哎，踹到。哦。大家都乖乖，如果像你这种还有一点人性的，如果这样跪着求你，你应该就说，哎呀，算了算了，然后再反而再给他几百块，好了，赶快走了，就算了，看到没就算了。可是后来就是，就经过一次，就是打斗了一次，就没有，就是回家之后，我爸也看到我，很狼狈这样回到家，他说，他跟我，他也知道我发生什么事，他说，如果你真的杀了人之后，我不会抓你去警察局，只会帮你去跑路这样。我听到你几句话就很感动，哎呦，对，从此就是就脱离那个帮派，然后我爸还花很多钱去跟那个老大，摆个就是请他吃饭，解约，把那个小朋友就算了，放过他。对，因为我就想说老大怎么会放过你这样逃回家？没那么简单的，要就是请客，所以你爸也是道上的，因为我爸也是算他是歌手，他也认识一些黑道，对黑道。那个唱片是什么？爸爸。这实在有点哇！二十八岁的时候，我这个样子。这二十八岁，他二十八岁。很时髦哎，这个年代。后面这是你爸爸？对啊，他长得跟你不一样哎，同年代。后面这两位是？也是他。有吗？
分身，你也是 PAD 哇，真的很烦哎。爸爸这28岁真的哇。然后呢，爸爸是唱什么歌的？那种像台湾那种青山那种歌，那种中音那种。哇，所以你从小艺术歌这种艺术歌曲，你从小就应该听会很多这种什么红豆词啊这些歌，受到影响很大。所以哦，在娱乐圈生存一定会跟黑道有一点点认得。我不知道是他吧，我没有啊。你没有 ，OK？ 你们两位后来来台湾是来发展帮会的？没有没有没有，那是脱离很久了，脱离很久了。就香港那个环境，我觉得多少很多小朋友都会学坏。哦，是来投靠谁的亲戚？小华。我哦，哇，小华，那你怎么改？好，那换小华出来了。好，靠你回去。我要投靠你的哪一位亲戚？其实也不是亲戚啊，其实我到现在都干嘛就自动坐起来了？不要他坐啦，心里坐一坐没关系。真的可以坐吗？真的可以坐。哦，不是亲戚，是我妈妈很好很好的朋友了。啊，那你去投靠他的时候，他会不会觉得很可怕？我们在香港就认识啊，嗯，他就认识聪明跟我，然后觉得他这两个小孩不错啊，就赞助他家。这两个小孩不错，在哪里？就那时候。如何表现自己不错的？你没有剪短头发吗？就没有，那时候很长，头发。他怎么会觉得你们不错嘞？就很乖啊，要听话啊，这样子帮人家做做家事啊，怎么样？你怎么改邪归正的？从帮派跳到正常生活？其实就很短那个时间，那个学坏的时间就很短，中学嘛，其实因为常常被人家打，有时候打念书的时候都会跟人家打架啊，然后就会想要找人家保护我，就慢慢慢慢就会认识到那些坏朋友。OK， 那你卖乐器的时候有没有觉得很心酸？有没有？有一次啊，老实说，就好像是最后，剩最后一两把了，那天心情真的不太好，这样就。卖也剩5000块，卖了只有几千块。晚上，我记得换了一点零钱，我连打长途电话都没有地方可以打。我刚刚走到那个什么路，那个什么，哎呀，我也忘了，反正这个饭台北某条街啊，反正饭店投币的那些，一次投10几颗这样子，然后跟妈打，很想跟妈妈聊聊天，就跟她讲啊，她就会问啊，去了那么久啊，半年一年啊，好不好啊？我很少会打回去，没有电话可以打。那时候就有眼泪想流出来。好可怜哦。我很好很好。后来最后过了几个月还是回去，他都知道了，其实我不太好的。好可怜哦。所以现在有钱要不要把那些乐器买回来？不要，现在买新的就好了。对，买新的就好了。你是已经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，已经。可是小华，你是不是有小孩啊？有啊。所以你的小孩是在台湾生的还是香港？啊，在台湾生的，现在在香港。所以太太是台湾人。对。你跟太太没有离婚吗？还没有。说一下，有这个计划吗？有这个计划。你的问题哪里来的？不是，因为我怕说，我问他老婆是，然后他就跟我说我们已经离婚了，然后就那也总比你直接问说你们还没有离婚吧，好吧？我先没事，如果没有的话再聊啊。什么突然？我不关我的事，好不？不要开玩笑，我们很好啦。跟老婆很相爱，老婆在台湾，非常好，好得不得了。真的？那时候那么穷困，怎么还有那个？对啊，就好死不死，我那么穷困，还有人喜欢我。我在 pub 偶尔有表演而已，然后就在偶尔表演的地方，他在那边上班当 waiter。part time 的，就这样看对眼就认识了，很感人哎，就这样就认识。很穷的乐手，然后更屌是，更屌是他，我很穷嘛，然后什么东西都买不起啊，什么音响买不起，有时候饭也没吃饱，他会没事啊，就会送饭过来，来我家，来我跟 Tommy 住的地方，或者没事知道你缺那个东西，一个机器什么，我们那些做音响的 EQ 啊什么，他就跟他老 A 他老爸的，然后老爸给我，就是电饭锅偷偷拿一个送给你。你的故事好感人哦，感人哎，真的我几度都想哭。可是他只送饭给他，就不管他。有，都会照顾，所以老婆一定是都会照顾到，一起喂就对了。对，大家都有福，很赏识你哎。所以其实真的很谢谢他。妈妈那段我真的很想哭。对，就那个我很记得那个感觉，那个很差的感觉。你一辈子不可能有很多次很强烈的感觉，所以因为这些故事，你应该不可能会乱搞吧？搞什么？就是因为你那么苦过，然后老婆又在最苦的时候跟你在一起，所以你不可能会有。我说了，我跟他很好啊。这对男人来讲是两件事啊。哪有钱不乱搞？
好吗？就老乱搞的时候，心里并不是在感恩的情况。我们团的业务也很忙的，没那么多时间乱搞，好不好？所以你没有乱搞过吧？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。真的吗？就是绝对没有。所以没有因为组了新乐团之后，有女生跟你投怀送抱？有是。一定有人喜欢我们的，不然怎么可能？对，一定有人喜欢我们的。那可是喜欢归喜欢啊，他喜欢我们，我不一定喜欢他。最主动的示好是怎么样？啊？敲你房门？啊，还没敲。还没有那么好。阿信还是小华还是 Chris 是最多女 fans 的。Chris 全团的白马王子，Number 1真的是阿信。所以你得到最主动的示好是多好？啊 ，Chris 出来了，换你了。好，换白马王子。他一点都不悲惨哎，快点，他还留学。故事吗？你还留学？去哪里留学？啊？你没有悲惨的故事吧？悲惨的故事应该没有。我觉得我比较。烦的是我爸爸的工职业了，国防部长，对，给我带来很多困扰。主唱阿信居然曾经在街头卖饭，生活十分的苦不堪言。然后就推，他那个红砖道有点有一阶嘛，然后就推，然后就倒了。因为我的那个咖喱饭有那个小黄瓜，知道吗？然后就在那边捡那个黄瓜，捡一捡。然后把那个饭这样用手这样拨上来，蹲在那边的时候有心中呐喊，有啊，已经哭了，他一边落泪一边说，对啊，那边捡到还下雨，对，你们心愿团好可怜哦，没自己讲，超可怜的啦，怎么？康熙来了。台大校长，我们以前真的蛮觉得你爸爸是一号人物，台大校长是很了不起的职位耶。我为了这个还跟他吵，我说你为什么要做这个？然后因为会很多很多事情，我常打架都是为了人家提到我爸怎样怎样。是什么？他会提到你爸什么？比如说什么，哎呀，什么什么，台大校长自己的儿子教不好，为什么不去做工友啊？什么就是会讲很多类似这种话了。什么，你爸怎么连你都教不好？你怎么功课那么烂？你爸真的是台大校长，就会每天讲这种话。天哪！那你功课真的有很烂吗？哦，好烂！还敢这些教他？那你爸为什么不教你？因为我其实这不能怪我，书读不好真的，我爸要负很大的责任。少来了你！真的，因为我从小书念不好，他说没有关系啊，人生又不是要念书。他说我最排斥那种不爱念书，一直逼你念书。爸这样讲啊？对，他说爸爸很好啊。他说你喜欢念就念，不喜欢不要勉强。他说但是你还是要尽量多充实自己、啊。OK。然后他说可是他的书上有写过，他觉得社会要均衡，不是每个人都是书呆子。对啊，他说你不爱念书，你就一直逼他念，你念不好就哦，你这个人将来没前途了。对啊，那你就害了这个人了。那所以他。我一直念不好，他从来没有骂过我。哇、wow ！我想、我爸都不骂我，所以没关系了。好好的爸爸。所以你会为你爸打架，就是说，因为你很尊敬，常打，常打，都打赢吗？都有了，都有。我通常那个比较像 Michael 那种身材，我会原谅他。还原谅他嘞？你是不敢惹他吧？可是你爸应该很容易罩你啊，国防部长可以调三军来罩你、啊。他很排斥这种东西，真的、不会滥用那些职权。他非常非常排斥。哦，所以我当兵的时候，他们还打电话去问，他说我宪兵嘛，他们我妈打电话去给我军校的校长，他说，那个你知道宪兵哪个单位最超啊？他说我知道机车连很超，他们都要推那个哈雷机车跑3000公里。我说那是不是我看在高速公路上看过可以骑摩托车上去？啊，那个孙志群好爱骑摩托车啊，把他调到机车连。所以你当然是机车连吗？没有没有，后来有好几个抽签没有抽到，好险！我说你们不帮我，还害我干嘛？父母还蛮希望你去外面吃吃苦的，是不是？可是人家知道你是国防部长儿子，一定会好好的对待你啊。我不大会讲到有，所以你并没有像你的其他团员尝过那种饥饿的苦，是不是？饥饿的苦在美国倒是有了，因为其实我阿姨就煽动我妈妈，她说不要让她养成一个坏习惯，要让她体验什么叫留学生。车子给他买，房子给他租，那其他的就是靠他自己。自己打工。那在我在好莱坞念书，那真的消费很贵，我们又要买轿车。好莱坞念书，这还要扯到悲惨的，我觉得他哪天敢揍他？老总，那你怎么？对，真的。留学生的受苦是爸妈的磨练，不是真的受苦、啊。还说我在好莱坞念书消费很高，这种话你也讲得出口？因为吃饭很贵啊。
那我就是都要，比如说卤一大锅，人家美国不吃内脏，就买一大堆内脏。回去了啦。啊，真的、啊，没事。小黄在瞪你。红烧，红烧怎么蒸干都出来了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是真的常常吃馒头跟泡面，因为他们真的给我钱很少。好了，不用硬装什么东西，苦也没关系。所以信乐团他自己舒服嘛，对不对？那再来，阿信的惨事是，阿信也很惨，咖喱，对不对？还好，太好笑了。你为什么会卖咖喱餐？就为了要贴补嘛。然后真的是你煮的吗？真的是我煮的、啊。那晚上还要在 pub 工作，那 pub 不是每天都有，所以就想说白天多找一个工作撑。你是不是有一个故事是那个咖喱卖一卖还打翻那个？哦，就那天就很凄凉啊，下雨吧，雨。这好阴天，对啊，比较好看。阿信出来完了，完了，卖咖喱，好感人哦。所以推车是那种小小的一个推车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就蛮 OK 铁皮的，所以上面有饭锅跟咖喱，很重，因为车子很重，然后就那天的生意又不太好。你要喊吗？要喊咖喱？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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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起了大大的招牌咖喱饭，后来有人加了两个字帅哥。谁加的？没有啊，然后就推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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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红砖道有点有一阶嘛，然后就要推推推，然后推啊推不上去啊，啪就倒了，天哪，就倒在那个斑马线那边，然后那边下雨，然后我就在那边捡啊，然后捡，然后因为我的那个咖喱饭有那个小黄瓜，知道吗？然后就在那边捡那个黄瓜，捡，然后把那个饭这样用手这样拨上来，然后拨到一半就。很恨自己啊，就干嘛要这样子，然后就推回去，就从此又不卖了。你蹲在那边的时候有心中呐喊？有啊，已经哭了、啊，哭了、啊。一边录那一边说。对啊，在那边剪到还下雨，很惨。天哪，好心酸哦。简直太没志气了。哎、啊欸，你们新乐团好可怜哦。没志气讲。超可怜的。这样，这个第一名。这还只是一段而已。怎么会？还有什么？可多到台中，那时候。还到台中卖咖喱哦。不是。开了一家火锅店嘛，然后火锅店倒了，然后倒了经营不善嘛，因为你怎么会有本钱开火锅店？有啊，那时候在台中是很景气的时候，台中是最景气，唱一个小时600块，啊，我一天可以跑七场，六场到七场，哇，就是拼命唱啊，一直狂唱，一直每天就赶场，骑着摩托车啊，一直赶，还存到钱，就觉得那时候还没有想到说要发片，因为他们有的在台北，有的在，可那时候大家都认识人，对，都认识了，只是在不同地区，不同的乐团。我在8年前就跟他讲说要发片，我们来组团，讲一讲，就过了那么多年。所以你存了那么久的钱，最后就投资在小火锅店上面。对，我就想说哦，在火锅店上，然后有点后路嘛，因为我也不知道唱到什么时候自己会挂，对不对？这样唱，那就卖小火锅，然后慢慢倒了，就去租一个那个顶楼加盖那种铁皮做的，还铁皮。啊，那时候就没有钱了嘛，倒光光，身上我最永远记得只有5050块，还蛮多的、啊。对啊，就剩下5000块缴房租，没有押金。他本来不租，然后我跟他好说歹说，他说那我先答应，我不管，我先住，我要再从头开始，对不对？然后缴完房租剩50块，然后50块那时候听人家讲，抽烟可以不用降低食欲，就对了。抽烟也不要饿肚子，天哪，好可怜。然后我就去买一包烟，我从那时候开始学抽烟，所以其实我抽烟没有抽很久。他以前不抽烟，我以前不抽，他们认识我的时候是不抽烟。你只是要为了让自己不饿才抽的。对对。那有效吗？还蛮有效的。所以就把那最后50块拿去买烟。对，然后开始我晚上用走路了，到台中各大 pub 用走的去问说有没有代班，然后从第一场代班。在9点半吧，差不多8点半就开始出发，然后夏天很热，走到那边已经全身都是汗，你这头发应该会塌下来吧？那时候你没有像现在要造型、啊，根本没有钱买发胶，好不好？对啊，那时候就是什么样子就怎么样就出去了、啊，怎么睡就是怎么洗，对啊，而且就是牛仔裤 T 恤，然后走路。所以你们现在在新乐团赚了钱之后，应该都不敢乱花吧？还是乱花，乱花更凶，买乐器。对啊，现在花的更凶，买器材，因为竞争激烈嘛，大家一个比一个拼，然后现在还要养小孩，家人，对啊，父母年纪都大了，不能工作。你小孩应该蛮常吃咖喱鸡饭，没有没有，他没吃过。你有没有发誓说终身不再吃咖喱？
最近常常节目一直做咖喱。对啊。那时候晚上去代班，那时候绰号叫咖喱性。上台都咖喱味，对啊，身上都有味道啊，很浓啊，那味道。因为大家在 pub 就闻到一个咖喱鸡的味道，走进来，那个时候远远就闻到咖喱，知道他要来了。对啊，我又不讲，我又不讲说我晚上在卖咖喱。请问哪几位有小孩？哎，小孩区，小孩区，真的哦。哎，你们一个摇滚乐团三个成员都有小孩这样子，而且听说有人是在自己管教小孩的吗 ？Tommy 啊，怎么管教？没有，就是去看看检查的功课啊，检查功课，对啊，摇滚乐手检查小孩功课，不要这样好不好？还是要一回家就是看工会应该把他们开除。对啊，你应该把自己关在房间标吉他，然后小孩说爸爸，你要说不要吵我，我要练吉他，这才是你该走的路啊。没有，他睡了之后我才会回房间做自己的事情啊，回去看他有没有练琴啊，干嘛的。所以你是在台湾生的吗？台湾生，老婆台湾人。你是台湾老婆吗？对。你是在你最穷困的时候一样，是状况跟是同一个人吗？不同了。你的故事是什么？也是差不多。他也很少。也是就是跟小孩一样，就在 pub 里面碰到一个女生，就是交往，然后对我很好这样。可是在患难中对你们好的女生，还是必须要长得漂亮才行，对不对？哦，漂亮，这个、我老漂亮。两个都漂亮吗？所以如果在患难中一个很丑的女生对你很好，你会接受吗？就当朋友就好了。走开来了。很烂的故事。我以为你们人有多好嘞，我们访问 Michael 算了。就你看人家每次啊。前面铺成这么久。你这样。阿信还是冠军啊！雨中那个咖喱鸡太感人了，那绝对是冠军啊！我觉得什么是天意吧？如果没有推倒，我可能到现在在卖。你为什么没有在患难中有女生来对你好？有啊，有啊，有。就是现在那个？不是，以前那是以前过去。对。所以他们是真的因为你帅才一直来买你的咖喱鸡吃吗？我想吃吧。所以你的患难爱情故事是什么？传言小华结婚前是个爱劈腿的花花公子。住院有两个女友同事探望，被逮到的是哪一个呢？是小华吗？天哪！所以在你的病床前面就直接打起来吗？没有，他们就走了。你当时劈腿？对啊，当初是劈腿。还用妈妈那招差点骗我的眼泪。怎样啊？劈腿是怎样？浪子就会有情欲啊？这样不能理解吗？怎么了？来了，你的患难爱情故事是什么？患难，我的爱情故事其实都蛮好的啦，没有很患难。我没想到 Tommy 会教小孩耶，教功课这个太离谱。小孩一定要教了。他，我觉得他小孩应该蛮恨他的啦。常去，他还是练钢琴，练钢琴，那就不要练啦、啊。不行的，一定要练。为什么？我小时候也是不喜欢练，被我爸逼的。没错。因为我觉得啊，一定要逼着练吗？小孩子不会喜欢，都一样。可是为什么一定要弹钢琴呢？重新养性啊！想他学一门就是才艺嘛。你会打他吗？不会真的打啦，但就是还是会小的打手。所以如果他要脱离帮派，你会像你爸爸一样去替他摆酒席跟老大谈判吗？对啊，不要加入了，就是好好的，对啊，读书啊， okay. 念琴就好了。你们的感人故事都有拍在你们的剧里面吗？有。死了都要爱，可是收视率不好啊，很烂。对，我想有些人没有看过，可以趁这个机会给大家看一下《好死了都要爱》这个剧。我只是不爽，你给我下来！会唱歌了不起是吧？你有枪比较了不起，不要再闹事了啦！啊，陈文静，不要闹了啦，不要那么冲动嘛，没事的嘛，好不好？给这个道歉就好了嘛，我跟他道什么歉啊？不要说了啦，黑社会了不起啊，咬什么？有种冲着我来啊！你又不敢看、啊，来啊，来啊！这个，这个不要！我说你这个港仔啊，你动不动就来我这个厨房里面偷菜尾，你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啊？你有没有跟我报备过？哎呦，人自己不要浪费嘛！听说你以前还组过什么乐团？我看啊，是个乞丐团，说够没啊你啊？怎么样？你敢不敢？敢！别打！别！志群啊，朱莉亚音乐学院来信了。
来，我帮你拿去放。谢谢。这都是真实故事吗？等一下，不是在好莱坞念书吗？怎么变茱莉亚音乐学院了？改编了，哦，有改编，对，改太大了。茱莉亚音乐学院住院有两个女友同时探望，结果被逮到的是哪一个？是小华吗？天哪！那你不是痴情汉吗？很感谢老婆。亏人家很，那时候也不认识他哦，不是他哦。是你为什么住院？我也不好，因为胃溃疡。我在香港就有菌，这很感人，好几次还有人卖血。对啊，汤米卖血吗？我想卖，他不给，不让我卖啊。没有身份证，我没有身份证，没有身份证。然后就筹钱，因为他需要输血。我胃溃疡要很紧急，我就会晕倒这样子，要很紧急，要输血，要十几包这样子可能。让我去买血，因为我说我没有带钱，我说为了先输了血，再回去再补这个钱。他说不行，所以我就回去跟房东要钱。那房东还欠他房租哎，还要跟他要钱，是吧？对，就是还是借到钱了，就赶快给他去输血一样。然后在住院期间，就有两个女生来看你。嗯，两个女生一起来看到我。你又穷，然后又胃出血，怎么会有两个女生喜欢你啊？我也不知道。所以他们两个彼此都不知道对方有存在。捐了电之后就全部都没有了。所以在你的病床前面就直接打起来吗？没有，他们就走了。我就玩完了，所以你当时劈腿啊？你当时劈腿？对啊，当初是劈腿。还用妈妈那招差点骗我的眼泪？怎样啊？劈腿是怎样？你就刚刚一直觉得哇，这个人好像很有良心。就是浪子就会有情欲啊，这样不能理解吗？浪子回头嘛，那时候太年轻了，不懂事。所以你要以后要先排好谁来探病的时间啊，不能撞在一起。要排 schedule 啊。就是没排好。探病很难排吧？对啊，一天只有那个时间，就那个可能一个钟头，可能中午还是下午有个时间。哦。就大家都趁那个时间，大家就一起来了这样子。知道我出事了，就大家都一起来。家里只有比输血这感人吗？我觉得去跟欠房租的房东开口借钱，这很感人。我觉得说实在，小华打电话给妈妈那比较感人。嗯，那有什么感人的？各有各的感人之处了。对，哇 ，Michael 不为人知的嗜好大曝光。那 Michael 都没有感人是吗 ？Michael 好像很喜欢牵小羊羊。这也很感人的。这很感人的。没有，你知道他，因为他怕晒黑。来了，那 Michael 都没有感人事吗 ？Michael 好像很喜欢撑小阳伞。这也很感人的，这很感人的，没有，你知道他，因为他怕晒黑。因为以前 Michael 就不是真的晒，就是我大概会，可能我觉得我天气热带水喝比较少，因为我可能比较不容易散热，就比较不容易散热。对，我觉得啦。然后就要撑阳伞，对，然后喝水，我就一直让我流汗这样子，对啊。那为什么要撑阳伞？那只是刚好有一次我们演出说太阳很大，然后就远远就看到我拿个伞坐在那个鼓那乐器啊那边。所以你平常走在路上，你平常走在路上不会撑伞吗？对，我喜欢戴帽子。艾克要教你防身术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不会趁机打我吧？不会，出来，趁机就那个。把我以前说过的话都一次爆出来，现在开始脑中闪过很多我伤他的话。其实防身术怎么讲，就很多啦。我觉得像它原理，其实我觉得每个人都可以去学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不用，其实你只要知道一个原理，你就可以举一反三。OK， 然后比方你抓了我的手腕，轻的，拜托，对对，不会用。一般我们被人家。那个被人家攻击的时候，你要拉我们，那我们都是被人家往了同一个方向拉。其实我觉得你就顺着他的方向，你把你的手腕往上就开了，因为这样子就会放松了。因为我们抓着你往他的反方向，因为这里是受不了我们手这样的力量。哦，那你抓我看看，你抓我看看。然后我这样拉你，你就往我的方向，手往上弯。对，其实这样就开了，根本就自己放开的。对，我不会用力，但是很用力还是一样，还是放的。对，一转就放开了。不可能吧？这是一定的。抓看看。对啊，一定。什么东西？就是说，就我自己努力把手抬起来，是不是？对，你只要就是顺着我抓，就顺着这样，我的手就开了。其实是我有用力，真的耶，就是这样，这就原理。
对啊。可是我觉得你学防身术会不会没必要啊？其实学那个我们都会学到，柔道啊一些那种我们都学到，因为我们在比赛的时候会用到这些动作。所以你去柔道、空手道的时候，你的对手应该很害怕吧？不会，因为我们有分级。哦，所以跟你同等级对，空手级就是差不多，都是体重啊、身高都比较接近。所以空手道的招式是哪一些？空手道就是说，其实它乍看其实跟跆拳道蛮像的。OK， 对，我们也是脚踢啊，什么都有。摆一个架势好不好？对，摄影机摆一个架势吧。你的架势？对啊，要喊出声音来吧。飞踢那类的，飞踢。我现在让我这样子。就可能就是我不会打，我只做个动作。有时候我们打就是这样出去打这边，然后打这边，然后说踢，然后说回旋踢也是一样，就回旋踢一样踢上去会一样，很像也是蛮像跆拳道动作。哦，然后你生活中都不用这些招数？我从来不用空手道，所以他们被打的时候你都不在。他们看到我，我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。什么意思？就如果对，只要我一就是只要他在，他就用这一招把手抬起来。我一定都跟人家讲，因为我做事情不会跟人家吵到说要会打，或者说去有争执，不会。真的吗？对，所以你都是心平气和吗？你 EQ 很高。也不会啊，不会，我因为我不会，就从来不会用到这种我会的这个武术，不会。所以如果你的团员，我有被人家就是怎么讲，我有被人家以前工作的时候，就是我们在做 pub 的时候，就是我有被人家喝醉酒了，然后在那个 pub 的门口砸那些 花盆啊，那些乱砸。Okay. 后来他门口有管理员，然后那时候因为那个时候我下班了，我就跟管理员说，去打电话叫警察，因为他在闹事。那他就跑去打电话。后来那个人晃到我这边来了，我就跟那个我好心跟他讲，我好心跟他讲，我说，你赶快先走了，你砸那么东西，因为那管理员去叫警察，你赶快走。我好心跟他讲，他就说你公傻，你因为以前的电话都是拿那个很大的黑金刚的大哥大，就二话不说就打我脸一下，打了。后来那时候刚好那一阵子我在集训，跟我到集训，打一个我就俩攻，我去追他，然后从我们的 pub 追了大概两个马路，我一个人就在路正中间，他把他修理了一顿。你看现在这边笑那么高兴，我想那个人应该伤得很惨吧，就把他修理了一顿。所以我走回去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就是那一次，其实我也不是真的空手道，就是那时候我也抓狂了，对，就是打，然后倒那边，我看他不会动了，这样，我想想不对，我就跑了。Michael， 这不是一个笑吗？这是一个开朗的故事，你讲的是这样。咔，我们咔，那个演错了，还咔可能不动，在那边我就跑了。因为那时候很紧张啊，那时候。可是那时候是已经有点抓狂了。抓狂。我就他，因为他拿电话打我脸嘛，这样子。我就看他电话，他被我捶啊，那样倒在地上。我看他电话在那边，我就看我把电话砸了，就走回去的时候，电话他的鞋子掉了一只，我就把他鞋子丢到人家那个。丢到人家那个旁边的那个住宅里面去，我就开车走。结果第二天上班。第二天上班，平常我都带乐器，看报纸要死。然后第二天上班，我开始带一支棒球棒。他们说脚球怎么带就我都带棒球棒摆在我旁边打鼓，差不多大概有两个礼拜。天哪！所以你讲任何故事的时候都这么开心吗？对。他就是这样子吗？唯一一次。哇，那你真的还算蛮节制的。对啊，不可以。后来棒球棒应该没有派上用场。后来棒球棒有一次去加油的时候，我摆在路边。后来我就开走，棒球棒就不见了。从小我爸买给我的棒球棒不见了。Oh, OK， 这其实你太少了，很难过。其实我现在播出去，我爸知道我就惨了。真的吗？你在意吗？当叫信乐团的时候是有 sex 的意思在吗？没有啦，是我的名字啊。哦，那在用你的名字当乐团名称，其他人有在心里犯嘀咕吗？刚开始有吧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Tommy跟小外也都没有吗？以他为荣啊，对，因为国外也有很多例子啊，邦乔比啊，对啊 ，Van Halen 很多团都这样， okay. 对啊。而且信在日本那个汉字是神的意思，我们是日本公司，相信的信，对，公司很喜欢那个信乐团神的字，对。那一定要飙高音吗？没有，我觉得这是一个让人家很快速记得我们的方法。阿信可以唱低音的歌吗？可以啊，比如说不了情，忘不了，还是高。忘不了没有啦，我可以收，可以这样子。以前会练像唱张雨生的歌这样来唱那个高音吗？我以前是不唱中文歌，因为在 pub 就唱英文歌一直唱，那 后来我觉得应该要做一些英文歌最能展示高音的是哪一首？
都很多啊，太多了。皇后合唱团的吗？也可以。Still Loving You 那个 Scorpion 天蝎。要不要来几句吓吓大家？对啊，来了吗？来了吗 ？Still Loving You。有听过这首歌吧？嗯，对啊。很厉害耶，就这样。就啊。Still Loving You， 这是比较干净，这个很高。OK， 对，干净，然后就黄也就 Still Loving You。哇，厉害！他是我第一个碰到可以当场就这样变化，好厉害，就是爆发力。那我从以前这样唱，我就觉得国语歌没有人可以这样唱。那我觉得这是我的特色。我本来刚开始。那时候公司也希望我们唱一些，就是唱法啦，类似像张学友啊，像，哦，齐秦，比较没有什么爆的那种感觉。那我就觉得不应该这样子，因为我可以这样，他们那样我做得到啊，可是我这样子不见得人家做得到，所以我就朝这个方向去发展。所以什么歌都可以唱成爆发版吗？可以啊，任何歌都可以，晚安曲都可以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昨天有唱过了。我一个不一定会唱的。好，那你唱。不然哥哥爸爸真伟大好了。你加一点弄痛就可以了。哥哥爸爸真伟大。好摇滚哦。就是电吉他里面的破音。所以听海也可以吗？对。写信告诉我今天还是什么颜色啊。好厉害哦。我觉得男生可以有这种痛，真的很好听，很迷人哎、欸。也。所以你自己的歌里面哪一个最能够表现这个？都看状况，看那时候的歌的画面是需不需要。就你要用 anytime 就可以用就對了。对对对，随时就是在一个不要整首都是，随时想要来一下，让人家知道，阿信唱。那你喉咙会不会很伤啊？我也不晓得可以唱到什么时候了，就是尽量。怎么会有马车夫之恋？有，就是那一首马车夫啊，哪一首？是老歌吗？太阳出来有落山哟，是摇滚唱法吗？对啊，太阳出来有。没有，是编曲编得很摇滚。那你唱是用小调唱吗？以前是咣叮叮咣叮咣，我们是嘎啷啷嘎啷嘎啷啷嘎啷嘎啷，现在这两个就可以了。哦 ，OK， 那我们唱这个好了，可以啊，来来到中间来。康熙来了，太阳出来又落山哟，一天到晚赶不完的路哟，吃不饱来穿不暖耶，嗨嗨哟嗨哟嗨嗨哟，很好玩。所以这张里面好好听哦，这张里面只有这个是以前的这种民歌改的，One Night in Beijing也算吧。One Night in Beijing 对，然后里面新歌有一个桂花巷，不是原来桂花巷也是老歌，是老歌，真的是是啊，那你也能摇滚啊，但我的唱法比较柔，因为就是我妈很喜欢听哦，所以你用什么方法唱？就是一般这种流行歌的唱法，真的是专门唱给你妈妈听，很柔，这样唱的不像我，然后乐器不要摇滚，对，稍微改变一下，真的好听哎，所以这一次信乐团的新的有两张的，对不对？精选对，23首旧歌，5首新歌。那中间我们的一路走来转变蛮大的啦，就是团员间，然后公司间，然后包括我们之前发了片，第一张发片红爆红，一了百了，那时候蛮红，然后每个人都头变很大，真的吗？你们有吗？有，我们现在坦白就是讲嘛，就是。可是都经过了很多挣扎的事。最大头的是谁？我啊。你做过最无理的要求是什么？没有啦，那是自己在反省啊，就觉得说，旁边人都应该要听我的，包括工作人员，包括各位团员。
啊，所以你们曾经有不爽过阿信是不是？他们，我觉得他们比较悲惨的是，我是主唱，他们不会讲，但是他们会跟老板讲，那老板也会告诉我，那我自己就会反省。我觉得这样子是不对的，所以我觉得加入信乐团，信乐团组成啊，就是让我们大家都可以成长。觉得蛮好的，好，如果喜欢他们的话，看看他们两年今年来的转变，这里面有23首歌，好，谢谢信乐团今天来玩，谢谢。